小心，莫落入你孙仔园内面啊！别人家的水果真好食。阿爷啊，你咧创啥？紧来走哦！水足好耍的哦。爱注意水流哦。这个表演看起来足有历史的。对啊，我要来甲伊切角搁较清气的。顶届买的肉足好食的，今仔日会使去甲你买一点仔无？当然好啊，今仔日要买贵的也是瘦的。三太子，请保佑阮一家伙仔平安。好啊，但是我要先去行行。我已经伫咧遮100档。你的生理是真好。我的菜拢是小吃的。那我爱买一点仔白菜。顶莫甲别人讲，我秘过来吃哦。OK。土地公阿伯你好。我差不多爱转去厝煮饭啊。